兄弟呀，先看完第一盘再说。跟着大鹏走，今天吃个管饱。知道啥叫管饱？大食堂，是不是？在衡阳啊，我兄弟说中午我们就要吃个狠的，干回本。哎，这里边人还不少啊。3份。多少钱7块4。扫哪儿？扫哪儿？他说啥玩意儿？77块4。啊，77块4啊！这边盒饭挺贵呀，77块4，3个人，随便吃啊还是咋的？就不能浪费是不是？好嘞，随便吃，看看都有什么。好不好？这边啊，这有4个地瓜。这啥饺子吗？饺子。哦，哎，熟了吗？没熟呢，搞俩馒头。来个窝窝头，这应该是窝窝头。看看这边还有啥我愿意吃的。糖饼，糖饼油性有点大。哎，东北锅包肉吗？这不？来3个锅包肉。这是什么？哎，这个炒肝应该不错，看着。来一点点，这个土豆炖小鸡儿应该是东北的做法。来2个菜花，这个不错哦。哎，我的最爱西红柿炒鸡蛋，放这儿吧。这也是我最爱炒蒜苔。这是什么呀？这是米浆，这是北方的。啊，米肠。北方的米肠。兄弟，你用不用完呢？哎呀，我加点鱼，来点这小黄花鱼。这小鱼儿，来点这小口水鸡，是不是？哎，来点黄瓜，黄瓜拌折皮，是不是？还有水果呢，人这20多块钱不白花啊！一会儿加。这还有南瓜粥、杂粮粥，我靠！兄弟，你是真吃啊！你这全老大米饭泡人的。看这人间烟火气，人多不多？中午，先看完第一盘再说。这玩意儿不得造2盘子吗？为了吃回本，3人花74。这好，真的便宜啊！我靠，长20多就吃这个，咱我们东北15。有这么多火腿菜吗？有，但长春没啥做的好吃。那不就有他这个东西多？没啥做的好吃，还没这个好吃是吧？他家做的挺好吃。鹅饭没有这样好吃。今天就把这一盘干没，再来一盘。这直接能吃。尝这鱼，这鱼好吃。好吃。对了，加。我不敢加多，我怕花钱，我怕吃不完。真是。浪费50个，1两。吃个鸡，这个叫什么东西啊？米肠。你没来过锅包肉吗？我有啊，吃了，好吃吧？我吃了。这个比这个锅包肉比那个黑土的好吃。黑土他家这锅包肉说实话做的有点太甜了，水平一般。黑土其实就可以。他家菜做的有点地道东北菜啊。那你能吃啥？是吧？这地儿1个礼拜可以来个1次。小雷带我来的。我看到过什么大头菜、菜花、木日式的锅包肉都是东北菜。蒜苔炒肉，叫什么鱼啊？黄花鱼，小黄花鱼啊，爱小黄花。小黄花。这小孩来肯定好喜欢，还有这么多小吃，还有薯条，是吧？他这锅包肉贼地道。
来一块，尝尝，好吃我等会再尝。我咋没看着呢？主要是吧？我猛要的，东北的大脊骨，看，可以啊。软烂，烂了，炖时间有点长。哎，吴经理，哎，是，还行吧。再来一盘。来不给我吃光了。我这盘打算干骨头，咱们是老正宗了。尝尝。这个午餐吹顿这个真香。哎，我告诉你，这个地方应该是馋人的天堂。干了4个馒头，我操，你好呀！好，带馅儿的呢。真吃饱了，最后干条鱼，吃饱了，干点水果。哎呀，兄弟，这盒饭3个人74，贵不贵？咱在东北应该是15、13到15，但他家太多，有大骨头，有鱼。做的很地道的东北菜啊！这家想吃东北菜，真的可以来他家尝尝，真不错，挺好吃的啊！拜拜。